家好，我是香港桌球代表 Marco 傅家俊。黄大仙青少年儿童发展基金提供多元化活动，令到区内的基层家庭学童有更多不同的机会参与范畴以外的课外活动，以扩阔眼界啦，建立自信和健康的价值观嘅，咁同埋长远可行的理想啦，令到他们不会受到贫穷的限制，在想象和视野各方面都能够可以再进一步。咁希望黄大仙的小朋友能够可以实践他们的梦想啦，同埋一个好健康、愉快、幸福的童年，开开心心。